家里面有这种啤酒瓶盖的，你一定要放几个。它还有2个隐藏的妙用，对于维修师傅来说非常的方便。这个瓶盖有什么样的作用呢？我们做了一个小的开孔器，一个小的切割片，平时我们用来切割开孔，非常的方便。下面我们给大家来演示一下。首先我们来演示开孔，我们需要直接把它固定在电钻上边，轻轻松松，简简单单。如果我们要进行切割，同样的把它固定在电钻上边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一个效果。拧紧了之后，我们给大家试一下啊，看，非常的锋利。比方说平时我们切个管子之类的，看到没？速度非常快，对不对？